影响到就是播的时候哪边会疼痛程度会不一样？应该要反过来说，当我们前面的筋跟后面的筋紧起来，绑住我们的腹部，甚至子宫的时候啊，那基本上我们在排月经的时候会更不顺。哦，其实拨好筋，把身体顾好，我们的经痛也会缓解。对，对，甚至在排的时候，那个量会变大，让里面更健康的情况下，对，所以排得更多，排得更干净，那是好的。